室内温度30度，热的不行。狗子都寝食难安了。又是这个姿势，你干嘛不全部贴地呀？白石头，傻狗子又快坚持不住了。这家伙以前出门都是他叫我的，现在不会叫了。出门，吼吼吼吼吼！白手的这家伙一下来就各种巡逻。傻狗子是看着别人的羊群，看到了别人的羊群，就去找别的羊群牧去了。我看，好家伙，一转头他就爬到这个水上面去了。哎，温度太高了，我靠，这家伙，他又搞得脏的不行。这上面的水经常都比较凉爽。哎呀，你会玩啊？傻狗子特别爱干净，白头的这家伙特别不爱干净。他刚刚好像还在那吹泡泡。又在寻找下水的地方了，这狗东西。还要积极去洗脚的吗？哎哎哎，笑死他了！哎呀。白石头，白石头，自己到里面去扑通几下好不好？好，直接摆烂，趴在这个上面了。来，你倒是去扑通几下啊！先爬到这里吃草了。傻狗子也跟过来了，爬到了刚刚白手套爬的地方。白手这家伙今天中午都被打得哇哇叫了，还去挑衅。大哥，你这么会玩的吗？这回直接趴到水里面去了。
还说他这家伙刚刚回去，现在又出来了，他现在不敢过来，他准备绕一圈吗？还是怎么？